When you're weary, feeling small, when tears are in your eyes. 真的是甜炸了。3月1日，霍思燕晒出一段与老公冲浪的动态，视频中夫妻俩踩在同一块冲浪板上，黑白配的皮肤抢镜十足。在整个冲浪的过程中，杜江全程都紧紧搂着霍思燕，夫妻俩旁若无人地玩起了亲亲。不得不说，这狗粮撒的简直猝不及防呀。前不久，杜江因为给某网红发语音私信引发热议，好在他第一时间做出了澄清，而霍思燕也对老公信任有加，所以事件很快就得到了平息。现在看到夫妻俩高调秀恩爱，看来风波不仅未让感情生气，反而更加甜蜜了。